杀人狐爷夺走2000人性命，这片平静的湖水却能杀人于无形，很多人都是悄无声息地死在了床上。那么这些死去的人生前究竟经历了什么？作为生命之源的湖水究竟是如何做到杀人于无形的呢？在中非西海岸的喀麦隆，有一片名叫尼奥斯湖的湖泊，它位于一个休眠火山的山口中，周围山谷里曾经有10000多户居民，依靠着尼奥斯湖的湖水生活，他们原本的日子过得简单又快乐。但在1986年，一场突如其来的天劫将这一切彻底打破。传教士詹姆斯·聂伦就曾亲身经历了那场劫难。1986年8月22日一早，詹姆斯突然听到有人说尼奥斯村的村长死了，而且村里的很多牲口也都莫名死亡。起初他还不太相信，可接着越来越多的传闻传到他的耳中，让詹姆斯担心不已。他决定带着助理亲自到村里一探究竟。当他们来到村附近时，心中一抹不祥预感就油然而生。往日这时的村子应该非常热闹，可是此时却平静的让人心悸，没有动物也没有鸟叫，他们仿佛正置身于一个静止时空。见状两人顿时慌了，赶紧加快脚步走进了集市旁边的第一所房子里。然而眼前恐怖的景象令他们终身难忘，只见地上横七竖八，到处都是尸体，有些人的尸体甚至就倒在户外。于是他们加快脚步向更深的村子里走去，可接下来的情景却是更令人不寒而栗。种种证据表明这场灾难来得非常突然，完全出乎人的意料。当我们走进村子时，看到的是越来越多的尸体，所有人都死了。詹姆斯和助理挨家挨户的查看，终于逐渐发现了一些幸存者，可是这些幸存者看起来都惊魂未定。等助手帮一位幸存者缓和下来后，终于从他们口中得知当时到底发生了什么。在8月21日的下午，原本一切都安然无恙，到了晚上9点钟左右，湖面上突然传来一声巨响，这声音就如炸雷般震耳欲聋。幸存者看到湖面上射出一道镜面般的光芒，等他匆忙跑过去时，突然一股怪味传来，这味道异常难闻，就像是臭鸡蛋。据当地放牧的牧民回忆，事发当天他们看到尼奥斯湖的湖面上突然升起一道30多米高的水墙，然后湖水整个变成了亮橙色。就是在这个晚上，幸存者阿尔哈吉一下子失去了30多位亲人，而整个尼奥斯村的死亡人数将近有2000人。那么尼奥斯湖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它和尼奥斯村的巨大劫难到底有着怎样的联系呢？杀人狐爷夺走2000人性命，这片平静的湖水却能杀人于无形，很多人都是悄无声息地死在了床上。那么这些死去的人生前究竟经历了什么？很快就有相关专家赶往了事故现场调查，其中就有密歇根大学的湖泊专家乔治克林。据他调查后发现，现场所有植物都已经被冲毁，湖水颜色也变得和从前不一样了。专家们注意到尼奥斯湖的位置正处于一个休眠火山的火山口中，那么尼奥斯村的悲剧会不会和湖泊这特殊的地理位置有关呢？面对如此奇怪的事件，有人就推测可能是休眠的尼奥斯火山突然爆发导致的，并且村民们闻到的臭鸡蛋味也很可能与爆发的火山有关，因为火山爆发时产生的气体中含有硫化氢，这种化学物质的味道就是臭鸡蛋味。那么事实会是这样吗？科学家们经过一系列的考察取证后，否定了尼奥斯火山爆发的可能。在12800米外的美国俄勒冈州，有一座与尼奥斯湖一样的火山口湖，它形成的原因和湖水深度有很多相似之处。在7700多年前，美国俄勒冈州火山口湖发生过一次剧烈喷发，那也是历史上规模最大的一次喷发，其喷发规模相当于1980年圣海伦斯火山喷发的42倍。当时汹涌的熔岩源源不断地从火山口喷发出来，火山灰散布在超过259万平方公里的区域内，之后有一周时间都不见天日。这次火山喷发导致火山顶部1524米的部分全线崩塌，最终形成了一个直径为 9.66 千米的火山口，随着雨雪的积累，这才产生了今天的火山口湖。而尼奥斯湖现在的状态完全没有火山喷发后的迹象。科学家通过对火山口湖研究后发现，在这些火山口湖平静的湖面下一直有一股不安分的力量蠢蠢欲动。火山喷发停止了，但是它岩浆没有流，底下有的岩浆啊的深处啊还是流动。在一些火山口湖周围，我们还能看到溢出的火山气体，这些气体最常见的就是水蒸气、二氧化碳和二氧化硫。这些气体来自于8000米深的地下，在这里地下岩浆产生的压力至少比地上岩石产生的压力大2000倍，而地下的气体则会随着地缝从地底涌出。据统计，每年至少有1000吨二氧化碳
被注入俄勒冈州的火山湖中，这就表明其他火山口湖内肯定也含有大量二氧化碳，比如尼奥斯湖。那么二氧化碳会是导致尼奥斯村惨剧的罪魁祸首吗？一直接近2000人离奇死亡，罪魁祸首竟是这片平静的湖泊。科学家为了解开尼奥斯村民死亡的秘密，调查后发现，上世纪90年代，在另一座名叫霍斯舒湖的湖泊中，出现过一次附近树林神秘死亡事件。霍斯舒湖位于美国和加拿大的交界处，它也是一个典型的火山口湖。早在20世纪90年代里，霍斯舒湖附近的树木突然开始大批大批的干枯死亡，这些大树历经千百年都屹立不倒，为什么会在短时间内神秘死去呢？科学家最终的调查结果发现，凶手竟是高浓度的二氧化碳。正常情况下，空气中所含二氧化碳的浓度只有 0.035%， 但是当空气中的二氧化碳浓度接近 1% 左右时，人就会出现眩晕、头痛和幻觉等症状。当浓度达到 17% 以上时，人在几秒内就会丧失知觉甚至死亡。庆幸的是，当时霍斯舒湖附近没人居住，所以没造成人员伤亡。那么这是否就意味着尼奥斯村1700多条人命就是由二氧化碳造成的呢？而且更令人难以理解的是，尼奥斯村距离尼奥斯湖有26千米，如果二氧化碳真是罪魁祸首，那它又是如何长途奔袭造成致命威胁的呢？科学家估计，要造成如此大规模的死亡，至少需要175万吨的二氧化碳，这相当于尼奥斯湖300年释放的二氧化碳总量。那么这些二氧化碳究竟从何而来呢？此时科学家有了一个大胆推测，他用一瓶香槟做了个示范，香槟中的气泡就是二氧化碳，在压力作用下，二氧化碳被锁在了酒水中，但是随着瓶塞打开，压力急剧下降，瓶内的二氧化碳就会瞬间释放。而对于尼奥斯湖来说，表层的湖水就相当于香槟的瓶塞，使大量二氧化碳溶解在湖底。很多火山口湖夏天湖水温度会升高，等到了冬天湖面温度会急速下降，而湖底的温度降温速度较慢，就会形成温差，导致湖底温度较高的湖水上升，湖面较低温度的湖水下降，这就形成了湖水的循环，继而水下二氧化碳得以释放。但尼奥斯湖所处的位置四季并不分明，湖水常年受到阳光照射，这样就导致湖面水温高质量较轻，湖底水温低质量较重，湖水不能得到循环，因此尼奥斯湖底积压了100多万吨二氧化碳，直到一天湖水突然像香槟瓶盖那样被打开，导致所有二氧化碳气体一下喷涌而出，翻动了湖底泥沙，导致湖水变成亮黄色。由于二氧化碳比空气更重，它就随着地形朝着附近扩散，最终导致了奥尼斯村1700多人死亡的悲剧。专家认为，事故发生那天肯定会有某种外来力量将湖水的平衡打破，就像有人开启了香槟瓶盖一样。科学家们最后终于找到了原因，原来是尼奥斯湖旁边的岩体崩塌打破了湖水一直以来的平静，就像有人朝可乐里丢了一块石头，二氧化碳因此全部从湖底喷出。现在尼奥斯湖附近的村民已经被全部疏散，而且科学家在湖中安装了二氧化碳散发装置，让湖底的二氧化碳能每天均匀散出。本期视频您有什么想法？欢迎评论区积极留言，记得点赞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